板的便利店里，球球边烤火边等待蓝猫等人的到来。送货的大马给球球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停电了，球球帮牛老板关好煤气后，和大家回到家中。牛老板也看望姐姐去了。随后不久，牛老板的便利店突然起火了，火很快在龙队的带领下扑灭了。大家为起火的原因百思不得其解。证据说话之2。哦，这还有个人，好像还有呼吸。大马怎么是他呀？是啊，他不是走了吗？傍晚的时候，我和牛老板还见过他，他是来给牛老板送货的，怎么会晕倒在这儿啊？龙队，他已陷入深度昏迷，赶快送医院。是。啊，这可是我的钱呐！龙队，他有偷窃纵火的重大嫌疑。我早就觉得他怪怪的，可他看起来也不像是坏人呐，人心隔肚皮，好人坏人从外表上是看不出来的。还是先看消防队的勘察结果吧。龙队有发现，你看，这里有明显被撬过的痕迹。我们接到报警后赶到现场，这卷闸门是什么样子的？半开着的，不错，是撬开的，而且一边高一边低，高处足以爬进一个人。像大马那种身材的吗？不错。这么说，大马真是小偷。没错，从他衣服里包的钱，手上拿着的拖把，联系到被撬的痕迹，足可以证明大马就是小偷。这么说，我倒想起来了，难道他那个时候就留心了？好了，这下理由就更充足了，大马就是纵火者。龙队，理由还是不充分。他为什么要纵火呢？为了消除痕迹啊。他为什么会被困在里面呢？放火后他发现自己被火困住了，于是惊慌失措，只好躲进了卫生间里。你这都是猜测，我要的是证据。现在下结论为时过早。可是大马手中被烧焦的拖把，还有包着的钱，这不都一目了然吗？我们绝不能凭主观的现象来判断，所有的结论必须由证据来说话。不就是证据吗？我一定会找到的。嗨，哥们儿，一个人在想什么呢？啊？我在想，现有的痕迹足以证明大马有偷窃纵火的重大嫌疑。哎，你说这龙队是不是也太较真儿了？没错，哥们儿，我同意你的观点。不过龙队说的也有理儿啊，这可不是小事儿，不能冤枉人。呀哈，什么时候翅膀长硬了，跟我杠起来了啊？哥们儿哪能啊？我说龙队要证据，我们就去找证据，只要我们把证据往他面前一放，一切 OK。哎，我们可以去附近调查一下大马呀，心里不就有个底儿了吗？小珊珊不错嘛，考虑问题有自己的想法了。哎，大家都进步了，我也不能落伍呀。走，打铁要趁热。好，我们一定会找到证据的。大马就住我家隔壁，他这人呐，别看不爱说话，心眼儿挺实在的。见我抱着孩子提着包，他就会过来帮我。大马，这孩子我最清楚了，心眼儿可好呢。平日里他挺照顾我的。
听说他伤得不轻，你们消防队一定要救他。老奶奶您放心，大马正在医院治疗呢，可现在他有纵火嫌疑呀。什么纵火？我说你们消防队的同志可千万不要冤枉人呐，他可是个好人呐。老奶奶您别着急，我们不就是在找证据吗？消防队不会冤枉一个好人的，也不会放走一个坏人。好了，不说了，我们还得上别处找去呢。回头见，回头见。再见。喂，你们，大妈那孩子可是个好人呐。好的，您放心吧。哥们儿，幸好没说他还有偷窃嫌疑，要不那老奶奶非找你拼命不可。想不到大马人缘还挺不错的。我们是不是真冤枉好人了？可是他为什么要拿牛老板的钱呢？哎呀，真是让人费解呀！哥们儿，等等我！大马一直在我们商场负责送货，他这个人没得说，是我们这里最好的员工。那他在金钱方面呢？你是说，我们从来没有发现他有什么劣迹啊。他多次拾金不昧，有一次他捡到了一个钱包啊，里面的现金加支票够他一辈子花的。可是大马呢，二话没说就给人家送去了。我们商场啊，很多贵重货物都安排他去送，他送货我放心。他经常给牛老板的便利店送货吗？牛老板的便利店，就是最近送过2次货，是暂时找不到人，他主动帮着送的。看样子这大马不是个贪财的人。我说你们消防队的同志可千万不要冤枉人呐，他可是个好人呐。难道我真的判断错了？按理说，大马对便利店的环境是有所了解的。如果是偷盗，得手后他应该迅速的逃离，为什么会倒在卫生间里？这会不会是一起杀人纵火案？大马就是被害人？不，医生说了，大马身上没有伤，衣服也完好。他昏迷的原因是吸入了火场大量的有害气体。说不定啊，大马还真是个小偷呢，只是运气不好罢了。你好，有什么事吗？请问你有没有看到大马是什么时候来便利店的？他第一次来的时候我看到了，可是后来那一次我刚好出去了，没见着，就那么一会儿功夫，店子就收起来了。哎呀，真是可惜呀。大马这个人，你觉得怎么样呢？那是个好小伙子，人不错，经常给我帮忙。怎么，你怀疑是他放的火？没，我们现在是在调查起火原因，当然对现场的人都要了解一下嘛。对了，牛老板说他是因为停电了才离开店子的，那你还记得当时是什么时候来的电吗？这个我没注意。对了，来电以前呢，有人进过便利店，就是便利店的店员阿牛。这个情况非常重要。谢谢你了，那您先忙吧，再见。再见。不好啦，起火啦！火势这么大，大家快来救火呀！快跑啊！快！这火呀！赶紧拨打119！喂，119吗？阳光小区起火了！快呀！哎呀，天哪，我的火！老婆，小心点！孩子，你在哪儿？你们快跟我来！他们该怎么办呀？放心吧，他们不会有事儿的。不要啊！怎么啦？他们躲进卫生间错了吗？躲进卫生间是没错，只是不能把卫生间的门窗打开呀。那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关上门窗可以防止大火直接窜入卫生间。如果条件允许，关上门窗后，还可以用浸湿的毛巾、衣物等堵塞门窗缝，并不断地往门上泼水降温，等待消防队员来救援。
哇，原来是这样！我又学到了新的知识。所以大家一定要记住哦。消防小提示：房子着火时，不要轻易开门窗。雷特到处寻找相关证据，在走访的过程中发现了一条重要线索。他会查出事情真相吗？请看下集《证据说话之3》。